如果想要为自己也省点荷包的话，我们要告诉您，网络上的资讯或许可以多利用哦。像是家电坏了该怎么办呢？在网站上现在就有一位维修师傅，免费提供 DIY 修理家电的技巧，在上面图解说明每个步骤都很清楚，只要照着做，可能不用花1毛钱就可以把家电修好。你什么给仪派、安怎派？温水房地派给那泼水。哦。 又是来问家电怎么修。曾经是知名品牌家电的维修员，因为看不惯维修市场专吃外行，5年前决定投身网路，免费教你修家电。这个卡瓦是造成筒子不转，筒子不转，别的师傅过去改光，你这是莫打派，所以他个没加。啊，这钱啊？莫打有3500到5000，看人家怎么开啊。其实只要拔袜子。实际上就把这个袜子拉开就会转。除了冷气有必要再回去之外，没有任何需要再回去。 这类问题对症下药，网站上甚至还有机器的细部分解图，只要按图一步一步走，小姐也能 DIY。很多男生就因为懒得去动，还要去搬冰箱，还要去推，所以直接说不行就换掉。但是女生来讲会变成说能省则省，能修则修，这种情形之下来发问的女生还占多数，就把这个材料给它掏出来。 假如说它压下去跟翻盖没有差别，就已经确认这个坏掉。零件堆满架，但每件利润顶多200元，技术却通通免费教。不过3年前的网站几乎没人看，现在已经突破85万人次浏览，省钱大作战，薄利多销也能拼经济。你是新闻休息，你的名看不到。